他年龄比你大，对不对？嗯，大8岁。你跟他结婚的时候多大呀？22岁。他那时候30了哈。你跟他是初婚还是再婚？我有过一个孩子吧。你知道吗？之前我不知道。什么时候知道的？2年过后我才知道。就是有一次在朋友聚餐的时候，他朋友就对他讲，他说你儿子不小了吧。当时特别的震惊，我说你儿子，你什么时候都有一个儿子了，我跟你在这么长时间我都不知道。这个事情我不一直向你解释吗？因为那时候我也不敢说，怕说了你会离开我，所以我没对你讲，一直把这个事情压在自己心里。 你是有个孩子是吧？对。就跟他结婚之前？对。男孩女孩？男孩。哦，那这孩子跟谁呢？跟着我，在我父母。Just a boy, Christmas brought so much joy. Couldn't wait for the presents and laughter. I couldn't sleep late at night, looking for Santa with lights. Those are the memories I still remember. Then I became a man, lost sight of who I am, but right in front of me was the answer.特问卷。